左边这个耳朵就要从1岁，从上面1岁、2岁、3岁、4岁、5岁，一直走到7岁。右边是从8岁走到14岁，所以14岁之前看耳朵。那耳朵光要讲耳朵，就要2、3堂课。你只要懂得基本概论就好了。什么基本概论？耳朵的轮廓好不好？如果这个时候你1岁到14岁，你的耳朵不好，跟你1岁到14岁干嘛？现在在干嘛？就是读书，都是父母亲。于是1岁到7岁都父母照顾，7岁到8岁到14岁都在读书，跟你的好坏跟什么有关系？父母。所以你耳朵如果长得不好，你父母这个时候的事业或者父母亲之间的婚姻方面都会有冲突。那什么叫做不好？耳朵有切，那个有切是最比较明显的。记得我们看70个部位一定要看那个特殊点。那个差不多，好像你好像不怎么样，也好像怎么样，那个你论起来不好，就刚好非常的明显。所谓非常明显是耳朵环骨的非常厉害，耳朵的有切角，有时候有人是不是有切耳？这个哇，那个来论述，你绝对是非常准的。那耳朵要看它的厚薄，耳朵要看它有没有贴脑，耳朵看它有没有高出于什么眉。我们有些同学，我们都有一堂课，就初级班都有一堂课，我们大概有时候都有论说到耳朵什么叫轮？这个旁边这个就叫做轮，里面这个就叫做垢，轮廓要非常清楚。那如果有时候垢是不是凸出来，那个就叫做环骨。你们看那个垢超过了轮，然后特别尖而且要尖如果它还圆圆的那个不会。轮廓又尖的，叛逆性非常强，所以1岁到14岁他叛逆性，1岁到7岁不会怎么叛逆啦，爱哭而已啦，会比较会我们说什么误如啦，误如听得懂吗？就足高足就是这样，就是不对。那你8岁到14岁就容易叛逆，就是好。耳朵我们看，如果左边我们是不是有跟各位报告？这边是木耳，这边是什么？金耳。那金耳是不是这个耳朵会比右边的怎么样？软。金比较硬，木比较什么？软。但是如果你的木耳，如果跟你的金差不多的话，都算不错。有些有理论的就是说，如果你右边的耳朵硬过于左边的，左边的耳朵硬过于右边的耳朵，那代表好。那为什么代表好？因为右边是不是金？左边金左金，右木。我木如果过坚实的话，我不怕金来克，所以我们是不是要讲说，木如果没有金来克，木能不能成财？不能成财。但是如果你是朽木不好的木，我金稍微给你克一下，你是不是完了？所以右边的耳朵如果跟你左边，有些人就说我右边木我右边的木如果耳朵比左边的硬，那我怎么？是一个将才，将来是一个人才。那如果是有一种理论，就是说，这是金，这是木，金比木硬，那是什么？叫做人之常情，那就叫做它正常的状况，也叫做好所以叫好。所以你就这样好，你摸起来右边的耳朵比左边硬，或者右边的耳朵比左边软，你都有好。都好，都有什么？都好说话，对不对？那你就是这样说，我走的比较平顺如果好了，如果比较硬的话，你说我将来是一个人才。那至于你走的比较顺或人才，都从什么？就从一心，都是看你去认定。你如果什么事情都往好事情去想，什么事情都往正面去想，心念都正的话，你就是好那只是告诉你一个理论而已
记得都是到了相由心生，就是改变观念最重要。还有又有女孩子看耳朵也有一个关键，如果你左边的耳朵比较厚实，左边比较厚实，长得比较漂亮，你可以断它第一胎通常都是生男生。左边是不是男生？左阳右什么？右阴。那如果是右边呢？那就断它是什么？第一胎是第一胎哦，第一胎就会比较什么？哎，生女生。再来，如果你左边当然是有左右，那有左右的话，就会去分什么？分父亲跟什么母亲。如果左边他长得比较好的话，他就跟父亲怎么样？比较有缘。如果你右边长得比较好的话，你就跟什么？跟母亲比较有缘，你就去观察。那这个好跟不好，就是那就要细心的观察。那通常我们会观察的是什么？会观察是有切陷。你有切陷，就是有耳朵会比较有一些有一些切陷嘛，就是说怎么讲？有些就会剪耳啦，有些耳朵会有招风耳啦这一类的，你就会讲说跟父亲比较没有缘，真的跟父亲就比较合不来。右边的就跟什么母亲合不来啊，这是左右耳的论算。那耳朵除了我刚才讲的轮廓以外，再来就是要厚实，就是要厚不要薄，凹实就是要结实，就是不要也太硬，就是有弹性，知道吗？耳朵要弹性，不要有招风耳。我是不是跟各位报耳朵？肾开窍于什么？那肾窍开窍而已，是不是？我们讲肾主什么？指水，但是也指智慧跟仪。所以我们说看耳朵，是不是看一个人的什么聪明还是愚笨？所以你如果是招风耳的话，就容易听信，听信这些人家讲什么你就信什么。那耳朵高过眉毛就代表聪明，耳朵贴脑了就代表什么？智慧。你耳朵太低了，会影响家庭因为你一个也是你叫做什么比较晚开窍，事实上是什么？你年轻就会比较困苦所以耳朵不要有切，耳朵一有切的话，对你年轻的时候就比较不好，对家庭也不好，所以看了。那其实对耳朵我们在小时候你看他耳朵会不会改变？会哦。耳垂我们刚才看了以后，你们经常看到那个耳垂，那个小孩子的耳垂是不是都很丰厚？耳垂我们有时候叫做耳珠。既然讲珠了，是不是要圆？不要那个一大片就这样垂下来的，那个一大片然后一垂下来，叫做那个人那耗出来之后悠游自在，那当然也有福报了。那反正不管是我就悠游自在，管你的怎么都装傻的，耳朵要怎么要珠那个才是。然后再来要槽口，这个耳朵一定要有槽，就是那个耳朵要折起来，折起来要像对着嘴巴。如果是往下面的，那就是它悠游自在，所以耳朵到晚年以后，最好是40岁或50岁过了以后，耳朵里面又有长毛，叫做毫毛，眉毛叫寿毛，这个叫做毫毛，代表寿命。凡是有寿命的，凡是跟寿命有关系的，都跟什么？跟肾脏有关系。我是不是谈过了？有5个，一个是耳朵，一个是什么？一个是眉毛，耳朵是有寿毛，就是40岁以后，40岁以后才生早生叫做重力过多就是寿毛，这个叫做毫毛。再来看什么？相条，再来看叶巢就是你到了70、80岁了，你睡觉还会流口水，但是流的口水就像小孩子一样，那个叫做寿翁。不寿翁，所谓寿翁就是没有100也有90以上，绝对不低于90的。但是就要像小孩子，又重新就是我们讲的叫气老还少，气少什么还童，那个肾脏再重新。再来是什么？人中，我是讲人中也是指什么？也是属水，泌尿系统啦、肾脏啦，看什么？看人中。所以你肾脏好不好，有时候看人中这5个部位。所以古人有讲人中一寸人中如果你长1寸人间100年，就是1寸如果有1寸长大概有100岁
就是也大概，所以就5个跟肾脏都有关系。那我们回来说，那耳朵有时候小孩子他会改变啊，像我看我2哥的小孩，他耳垂就很漂亮，小时候耳垂，长大了以后他并没变成没有耳垂哦，因为他课业压力啦，还有家庭的变动，他就真的会改。看的骨头最不会改变。